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了啊。那我们现在这个单元的话，我们来教一下第4个动作啊。那第4个招式的话，就是一阶其次微分方程式哦，一阶其次微分方程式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其次。其次就是说它的 x 的次方跟 y 的次方加起来，大家都一样，好像这样子 ，x 平方加2个 xy 加3y 平方。好，那我们不管系数1、2、3，我们只管上面的这个，这个是2次，好，那2我们不要管它哈，这个是1次，这个1次，所以加起来是2次。这个 y 平方，好，2次，所以这个就是这个都相似，就是大家都是2次，所以就是2次其次微分，2次其次式，有没有？那你如果有一个题目就是3x平方 y 好加2y 三方加5xy 平方好加8x 三方，那这个呢？好，你们看一下这个2次1次，所以这个3次。这个也是3次哈，前面系数我们不要管它。这个呢，1次、2次也是3次，这个也是3次，所以这个都相似，叫做3次其次，因为大家都其哦3哦。那如果有一个 x 平方加2xy 加 y 平方加1，那这样子呢？这个是2次，好，那系数我们不要管它。这个1也是2次。这个也是2次，那这个呢？1的话就是 x 的0次方，所以这个就是0次。好，那你有一个0次，那这个就不一样了啦，2220，所以这个就不是其次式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这个就不是其次式哈。那我们这个动作的话，我们假设说你的题目是其次式，好，全部都是2次。或者是全部都是3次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招数来解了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所以这个先决条件就这样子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做法怎么做哈。然后我们把它给擦掉了。一样哈，假设你的多项式是 mxy dx 加 n。sy dy 等于0。好，假设你的微分方程式是这样子。如果你的 m 跟 n 都是一样 n 次其次式哈 ，mn 均为 n 次，1次、2次、3次，啊，都是 n 次的其次式。好，那我们的做法，好，就是我们可以用怎么做呢？则好，我们的做法可以令，啊，这边有 x 有 y 嘛，哈，令 y 等于 u 乘以 x。好，我们做法就是，那两边微分 ，dy 等于两边微分，啊 u 抵 x 加上 x 抵 u， 有没有 ？f 乘以 g 的微分就是 f 微分乘以 g 加上 f 乘以 g 微分，啊，两边微分，啊，那我们只要把y 跟 dy 哦，将 y 跟 dy 用 u 哦，这边有一个新的变数 u x du dx 取代哦哦，只要你做这个动作，那我们取代的微分方程式就可以变成变数分离法来解啊，则可用变数分离法解，有没有啊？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给写下来啊。所以第4个，好，那第4个动作就是一阶其次哈，一阶其次。好，那一阶其次的话，那我们方程式也是一样哈 ，mx 加 mdx 加 ndy 等于0啊。那我们如果是一阶其次的话，哈 ，m dx 加 n dy 等于0。好，那我们
如果是一阶其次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定y 等于 u 乘以 x， 则两边微分 dy 等于 u 抵 x 加上 x 抵 u。好，那我们代入y 将 y 抵 y 被取代，被其他取代被取代。好，则可用变数分离法解。也就是说，又跑到这边来了，又跑到这边来，两边同 dx 前面会全部都是 x，dy 前面会全部都是 y， 两边积分所以这个动作就比这个还难因为多了一个手续，有没有问题？多了一个动作。好，那我们举一个例子给各位看一下来看一下我们讲一个例题。2xy 乘以 y 的微分减掉 y 平方加 x 平方等于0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一题来看看。那我们到目前为止，我们不喜欢 y 微分这个符号因为我们到目前为止都没有看到 y 微分。那 y 微分我们讲过可以变成抵 y 抵 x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把它稍微改一下2xy y 微分的话，我们就把它变成抵 y 抵 x， 减掉我们将这两个对调一下了x 平方减 y 平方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把抵 x 乘过来拿到前面dx 乘过来把这个式子拿到前面，所以我们就先写 x 平方减 y 平方抵 x 加上 2xy 抵 y 等于0，有没有问题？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把它稍微它的外观稍微改一下，稍微改。好，那这个题目来了，也是一样，我们要测试看有哪一个招数可以套进来的。第一个，我们看变数分离法能不能解。你看这边有 x 减 y， 那你就没有办法把 x 跟 y 分开，因为这边减的话就没办法分开，这边乘就有办法分开这边减，所以第一个我们变数分离法就失效了。第二个方法，我们看它是不是恰当它恰当的话我们讲说这个 dx 前面是 m，dy 前面是 n 那我们来看一下 p 小 m p 小 y，p 小 m p 小 y 等于多少？对 y 微分2乘下来 ，x 看成是常数就没有了。那对 y 微分2乘下来减1。那 p 小 m p 小 x， 对 x 微分2y， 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不是恰当完方程式。好，那我们看这个方法能不能用积分因子来解？那我们就是 p 小 m。p 小 y 减 p 小 m，p 小 x， 分母我们先不要管它。好，那我们减减看 p 小 m，p 小 y， 负 2y， 减掉 p 小 m，p 小 x 也是 2y。那要除以多少呢？除以 n， 这个没办法，因为这个 x 平方减 y 平方没有办法约掉，这边减就很麻烦。那这边除以 n， 那 n 的话 2xy。那我们发现这两个相减是负 4y，y 可以把 y 约掉变成 x。那我们知道除以 n，n 是 y， 除以 y 变成 x 的函数，所以我们这一题可以用积分因子来解，有没有问题？这一题有两种解法。好，你发现这个可以用积分因子来解。好，我们第一个方法解出来了。好，那你们如果有兴趣，你们自己去解因为积分因子是前一个章节所介绍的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它是不是其次式？它是不是其次式 ？x 平方减 y 平方，这个是2次，这个是2次，所以它这个是2次式。那这个呢 ？2xy， 这个也是1次1次加起来也是2次，所以我们发现
这个是 m 跟 n 都是2次其次式，所以这个题目可以用其次式的方法来解。所以这一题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有2种解法。第一种解法就是用积分因子来解，第二种解法我们用其次式来解，这样没问题。那我们这边当然是要练习其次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其次式怎么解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就把它擦掉了啦，因为这个是跟你们讲说找出哪个方法解它，好，那这个就擦掉。好，那我们其次式我们看一下我刚才讲啊，这个方法都死的了，这样子勾实物哈，这样跑下来就这个。好，我们令 y 等于 ux， 好，那两边微分，好，所以我们令 y 等于 u 乘以 x， 对不对？好，两边微分，dy 等于 u dx 加上 x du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之后呢，我们把 y 跟 dy 用 u 跟 x du dx 取代。好，那我们把所有的 y 全部把它换掉。好，所以这个变成多少？我们从这边过来 ，x 我们不要管它，减掉 ，y 换掉。好 ，y 平方就是 u 平方 x 平方，对不对？之后 dx 加上2倍的 x，y 换掉 ux，dy 换掉 dy 就是 u dx 加上 x du， 有没有等于0？有没有？把所有的 y 跟 dy 换掉。那我们刚才我们讲什么？换掉了以后，一定可以用变数分离化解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整理一下。好，一定可以用变数分离化解。如果这个时候你没有办法用变数分离化解，表示你计算错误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再整理一下。好，这个有 x 平方，我们把它提出来。好，有 x 平方。好，那 x 平方提出来，这边变成1。好，这边变成 u 的平方 dx， 对不对？那这个呢 x u x， 所以这边的话，这边就变成什么？2x 平方 u， 好，所以这边变成2x 平方 u。好，那我把它乘进来，对不对？乘进来就2x 平方 u 平方 2x 平方 u 平方，对不对？乘下来 dx。好，加上乘进来2x 3方 u 1次方 du， 有没有？好，把它乘进来。那这边有 dx， 好，这边 dx， 这边 ds， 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再合并。好，那这边 x 平方已经提出来了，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 x 平方，好，因为这边有一个 x 平方，我们刚才不小心把它提出来。那这边有一个 x 平方，这两个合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有一个 x 平方，我们也把它顺便提出来，顺便提出来。好，这边 x 平方跟这边 x 平方提出来，那这边变成1减掉 u 平方 ，x 平方提出来变成加上2个 u 平方，好 dx 加上这个照抄 2x 3方 u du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再把这两个合并一下 ，x 平方照抄，这边变成1减1倍的加2倍的，所以变成加1倍的 dx。好，那这个照抄，这样没问题。那这个一定可以用变数分离化解。你们看一下，我们把 dx 前面的 u 全部除掉。把 du 前面的 x 全部除掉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用变数分离化来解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把它写到这边来哈。好，把 dx 前面的 u 除掉哈，所以我们除以 dx 前面的 u 除掉哈，除以1加 u 平方，把 du 前面的 x 除掉哈。x 3方，我们把它除掉。好，除的话，1加 u 平方跟1加 u 平方就约掉了，所以这边变成
x 三方，对不对？跟 x 三方分之多少 ？x 平方，dx 加上 x 三方跟 x 三方约掉，所以变成多少？ 1加 u 平方分母，那分子呢？2u， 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所以你们看一下 ，dx 前面全部都是 x，du 前面全部都是 u， 所以我们可以两边积分，两边积分，两边积分。那这边 x 三方 x 平方约掉，剩下 x 分之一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再加上这个积分，1加 u 平方2u。积分的话，这边就0的积分等于 c， 什么问题？好，那你把它积出来 ，x 分之一的积分就是 ln(x)。那这个积分呢，我们在解微积分的时候我们有讲过，对不对？分母如果没有 u 的话，没有 u 的一次方，1加 u 平方，上面又有一个 u， 那我们怎么做？我们就令，令某一个变数等于1加 u 平方，所以我们写在这边。所以我们这个积分1加 u 平方分之2u。好，那我们会令随便一个变数，p 好了，等于分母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这样子可以把它取代，那两边微分比 p 等于多少？1的微分等于0，2乘下来，好，那我们把它带进去，带进去这个式子，有没有？1加 u 平方，1加 u 平方就等于1加 u 平方分母1加 u 平方就等于 p， 对不对？那两倍的照抄 u 抵 u，u 抵 u，u 抵 u，u 抵 u 就是2除过来，2分之底 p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2跟2约掉，所以变成 p 分之1抵 p。那 p 分之1的积分就是 ln(p)， ln(p)， 那 p 等于多少呢？p 就等于1加 u 平方，所以 ln 1加 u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这个积分我们上一次讲过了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抄过来，ln 1加 u 平方等于 c， 这样没问题。但是这样还没完哦，我们的方程式是 x 跟 y 没有 u， 那 u 等于多少呢？你们看一下，这边 y 等于 ux， 所以 u 等于多少 ？u 等于多少？把 x 除过来 ，u 等于多少 ？y 除以 x， 所以你最后的结果的 u 要用 x 分之 y 把它取代，所以这边结果这边结果 ln x 加上 ln 1加上 u y 除以 x， 这样做出来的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我们其次式的方法就是，第一个，我们如果判断出这个微分方程式是一个其次式的话，我们的解法就是令 y 等于 ux， 之后两边微分，两边微分了以后，我们把 y 跟 dy 用 ux du dx 取代了以后，一定可以用变数分离法来解。那这个就是我们其次式的解法它动作都是死的了，动作都是，那这样一串的下来，它不会跑掉，它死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因为第二题的例子跟第一题很像那我们第二题例子我们就不讲，我们讲第三题的例子。我们看一下例题3来看一下例题3。y 的微分等于 x，y 平方分之 x 三方加 y 三方。好，
这一题怎么解哈？那我们也是一样哈，我们目前不喜欢 y 微分这个符号哈，所以我们的解法的话，我们把它改成 dy dx。好，那这个后面的照抄 x 上方加 y 上方除以 x y 平方，没问题。第二个，我们交叉相乘，这个乘过来所以变成 x 三方加 y 三方 dx，等于这个相乘，那我们把它等移过来，变成减 x y 平方 dy， 没问题。好，题目出来了以后，一样，我们不晓得用哪一个方法可以解，你就一个一个把它测试下来。第一个，可不可以用变数问题法来解？第二个，可不可以用恰当微方程式来解？第三个，可不可以用积分因子来解？第四个，可不可以用其次方程式来解？那前面三个你们自己测试了那我们看是不是其次？那这个 x 三方3次 ，y 三方3次，所以这个是一个3次其次方程式，因为两个都3次。那这个呢，1次 x 1次 y 2次，这个相乘的，所以你要加起来，所以也是3次。这个为什么没有加起来？因为它是相加的这是一项，这个是一项，这一项是3次，这一项也是3次。那这个是相乘的所以两个1次2次要加起来1次2次要加起来，所以这个也是3次。所以这个微方程式3次的其次式3次的其次。那既然是其次式，我们的方法就死的就这样套下来这个套下来所以没什么学问好，所以我们就照抄令 y 等于 ux dy 等于 u ds 加 s du 所以我们令 y 等于 u 乘以 x， 所以两边微分 dy 等于 u dx 加 x du， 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我们把上面的所有的 y 跟 dy 用 u x du dx 把它取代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取代x 三方照抄 y 三方 y 的话就是 u 三方 x 三方，对不对 ？dx 减掉 x 照抄 y 平方 y 平方的话就是 u 平方 x 平方 dy u dx 加 x dy u dx 加上 x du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这两个把它合一下那我们这个照抄 s 三方加 u 三方 x 三方 dx 减掉，这边有一个 u 平方，这边一个 x 1次方 x 2次方，所以是 x 三方 u 平方乘以这边 u dx 加上 x du 等于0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把它给乘进来把它给乘进来。前面的照抄 x 三方加 u 三方 x 三方 dx 乘进来变成减嘛，对不对 ？x 三方 u 两方 u 一方，所以 u 3次方 x 三方 u 3次方 dx 减掉乘进来 x 三方 x 一方，所以 x 四方 u 两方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乘进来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。我们把它合并，这边有 dx， 这边有 ds， 所以我们把这两项合并把这两项合并。好，那这边是 x 三方，把这两项合并，再多写一次x 三方，那这边加上 u 三方 x 三方，这边减掉。这两个把它调一下了u 三方 x 三方 dx 减掉后面的照抄 x 四方 u 平方 du 等于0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发现这两个一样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约掉。所以
第一项变成 x3 方抵 x 减掉 x4 方 u 平方抵 u 等于0。所以我们就把它稍微改一下化简一下所以变成 x3 方 dx 减掉 x4 方 u 平方比 u 等于0，有没有问题？你这样子化简完了以后，一定可以用变数分离法来解。如果没有办法用变数分离法来解，表示你计算错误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dx 前面全部都是 x， 好，不要管它，出来。du 前面有 x 有 u， 所以我们把 du 前面的 x 除掉，所以我们除以 x4次方，好，那我们一除 x4次方，这边是 x3 方，减掉 x4方一除变成 u 平方比 u 等于0。那这两个一除变成 x 分之一，对不对？这两个一除，所以 dx 前面全部都是 x， du 前面全部都是 u， 所以我们这个就是可以用变数分离法来解，两边积分，所以这个积分，这个就变成 x 分之一减掉 u 平方比 u， 0的积分等于 c， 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把它记出来 ，x 分之一的积分就是 ln x 减掉 u 平方的积分，对不对 ？u 平方的积分加1除下来，2加1等于3除下来，2的3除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那我们讲说，我们这边还没有结束，因为我们题目里面没有 u 我们要 u 把它改掉。那 u 是什么东西呢？刚才这个我们讲 y 等于 ux 所以 u 等于多少？把 x 除过来所以 u 等于 y 除以 x， 有没有？把 x 除，所以我们把它带进来，所以我们这边就是 ln x 照抄，减掉1/3 u 等于多少 ？y 除以 x 的3次方等于 c。好，那我们答案就出来了，有没有问题？就是照着我们的那种流程一步一步的把它给解出来，答案就出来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单元就介绍到这边。